怎么是你？你也住在这儿？你住几楼？要一起吃吗？好像不太爱说话，能理解。这个人真是怪，一句话也不说，还这么爱喝蹄花汤，看起来冷冷淡淡的。没想到，还挺接地气儿。还喝吗？这是孙轩第一次邀请男生到家里吃饭。虽然才第二次见面，但是孙轩觉得这个男生有种莫名的亲近感。还挺会照顾人的。喝吗？不喝，我说了。你在附近住吗？哎，我来，我来。说好病了。明天要一起吃饭吗？等等，明天还请这男的吃饭？你管得着吗你？自从昨天和那个男孩约定好，孙轩就一直期待今天晚上的见面，这让一直专心致志的他都无法安心工作，一心想着今天一定要做到拿手菜。该不会是忘了吧？你知道吗？我搬来这里5年了，我的厨房第一次开火。虽然只见过几次面，但是孙轩却对这个男生有说不完的话。孙轩决定今天要做一道自己从小爱吃的菜。我小时候最喜欢吃我家做的红烧肉，你知道吗？我家做的红烧肉跟别人家是不一样的，我们家做的红烧肉是加老椰子。
再放一点点老抽，再放一点生抽，然后慢慢的炖，然后那老叶子的香味它就出来了，特别特别香。要不还是我来。没想到这个男生居然还挺会做饭的，可我小时候吃的味道好像。但是他好像什么都没吃过的样子。好吃吗？然而让孙轩没有料到的是，这个陪他吃了三顿饭的男生竟然是来索命的时空巡查师。等等，王作家，所以你的意思是时空巡查师是要去杀了孙轩？你怎么问题那么多呀？剧透有意思，这算剧透。我就是想说，既然这是一个奇幻的故事，但为什么不能让它稍微阳光一点？你看，虽然说悬疑什么的在你的故事里可能会有人被杀，但是我们总不能让一个独居的女孩被杀以警示世人吧。带一个陌生男人回家这种悬疑片套路就意味着女主她肯定是要死的呀。至少现实生活当中你见过哪一个单身的独居的女性会带陌生男人回家吗？是，你说的没错，但是小说啊电影什么的不就是为了给人来造梦的吗？那既然是造梦，我们为什么不能让人相信还是有希望呢？行，那你给我来一个正能量的。好，那要让我说，孙轩吃完饭以后呢，他就迷迷糊糊的就睡着了。就这？第二天，孙轩回到了工位上，开始期待今天晚上他想吃什么？到底是蹄花汤呢，还是葱烧海参呢？感觉都很好吃的样子。谁家约会吃葱烧海参？你不要破坏我故事的美感好不好？孙轩想得出神，同事几次喊他，他都没听见。萱姐，资料刚发你了，你看一下。萱姐，哦。啊、哦，好好 ，OK。肯定是谈恋爱了。不可能，是不是家里出事了？不能吧？我看着脸色挺好的呀。你们知道哪一家蹄花汤最好喝吗？不知道。不知道你们有没有那种感觉，明明自己是一个很怕麻烦也很不爱跟别人说话的人，不知道为什么遇到那种似曾相识的温暖就是放不下，哪怕那个人一言不发你却什么都知道。跟你说这干嘛？是。听着了吗？听见了。我的天哪，铁树开花了。哎，花汤。
花档案是自己做最好的。哎，我觉得今天有应该可以了，明天可以交。嗯，对吧？我觉得，所以我觉得，要不然再加个班吧，实在不行。嗯，加班。大家就辛苦了，没事早点回家。哦，好，注意安全。下班了，没事就回家。哎，我说什么来着？ 哪条法律规定时空巡查师不能说话的？你这是阻拦创作，我告诉你。OK，继续。原来你会说话啊？谁规定时空巡查师不能会说话的？什么？时空巡查师？时空巡查师。 是时间管理局的一个职务，所以我要死了。的确，其实一开始我来是带着任务来的，只是这个任务。 跟你想的不太一样。他们通知我，你是我的继任者。什么？时空巡查师继续说：“我的时间不多了，他们从即将要死去的人中选择一个新人来继续这份工作。” 但是你放心，我都已经处理好了。今天只是来给你告别的。其实一开始我是高兴的。 时空巡查师知道，他们能在一起的时间不多了。自从他知道了，孙轩是他的继任者，时空巡查师每天都在等待这一刻的到来。哎呀！ 但是当他发现孙轩是跟他一样孤独的人，他渐渐的不愿意再让孙轩去承受这份孤独，他能做的只是陪伴和等待。 时间一久，我竟然冒出了想要好好陪陪你。
哪怕是几天也好的想法。怎么越来越不懂？我不是在做梦吧？那就当成是一场梦吧。你做的菜很好吃，谢谢你。这段时间我很开心。他终于鼓起勇气，紧紧抱住了孙轩，心里默默地说道：“其实我喜欢你，但是我不敢说，因为我不确定自己是不是为了完成约定才想靠近你。”
被志愿者替换了，还来体验生活。这次轮到我付钱。当一个人开始学着对他人敞开心扉，拥抱生活，走出自我的舒适圈，他也终将遇到对的人，开启崭新开阔的精彩人生。故事里的孙勋如此，现实中的我们亦是如此。你也早点睡吧。你也早休息了，葡萄。葡萄，今天王作家长，王作家短的，亲一下，亲一下。耍帅啊！该出狱了。要不要先回去睡啊？有一些美好画面会超越时间，有一些相遇会让命运重新装点，心事篇里的每个晴天，用微笑与信念去迎接。凋零的花朵曾经治愈了世界，种种机遇或许是在为某人铺垫，距离下一次欢喜却远，还需要经历什么蜕变？夜色灯火耀眼，纷乱却让我不想眨眼，在你的余温熄灭之前，坐在我灯火耀眼，纷乱却让我不想眨眼，在你
熄灭之前，坐在我的旁边，总有些爱情不会变迁，给你的礼物装满誓言。夜色的火药眼纷乱，却让我不想眨眼，在你的余温熄灭之前，坐在我的旁边，总有些爱情不会变迁，给你的